嗨，大家好，我是小玉，我现在又回南京了，但是我这趟回南京有一个老朋友，之前我们在印度认识的，他邀约我来参观他的一个地方，非常神秘的一个地方。因为我之前去过很多次印度，我和这个吉娜小姐姐在印度认识，当时我们都在学瑜伽和这个冥想，本身我也非常喜欢这些东西。后来我听说她在南京啊开了一家非常地道正宗的这个疗愈学院。那疗愈是什么呢？很多人可能不太了解，但是去过印度和尼泊尔的小伙伴啊可能会对这块比较熟悉一些，因为现代当今人的生活都非常压力非常的大吧，然后这个就是针对于解压还有一些精神和身体的一些放松。到底这个是什么样的一个概念的东西呢？为什么要开在这个深山老林里面呢？今天就由小玉的好朋友吉娜为大家介绍一下。环境非常好，在这个南京汤山附近啊，因为我本来也是做室内设计的，所以对这一块也非常的了解。Hello， 小姐姐。哦，那好久没有见到你了。对，然后那个应该有时隔两年左右。然后这个是吉娜的助理，我刚刚进来，主要是吉娜老师还在上课。那其实我们整个场域的话是提倡止语的，但是在这个场域止语。哦，因为我之前在南京就是那个七家寺，你听过吗？我做过一段时间的禅修。就是它其中非常重要的一项就是止语，就是少说废话，最好是不要说话，对，尽可能闭掉自己的嘴巴，与自己的内心去做一个交流。但其实我们在这个场域的话其实是提倡大家去交流的，不管是跟在这里同学还是和老师可以多去交流。好漂亮。对，那往前的话，开放式的一个茶室。对，其实中国的茶文化非常的有名，你知道吗？在国外现在很多人竟然喜欢喝普洱茶。我看很多老外带着普洱茶，我就很吃惊嘛。我也比较喜欢中国的茶文化，因为我在那个云南待过一段时间。这个好像是那个围炉对对对，围炉煮茶。对，因为像你看我们这个壁炉也是我们找这个工匠后期去打造出来的。其实像您靠近南京应该也知道，南京它属于高温城市，但是冬天的话它也是高冷城市，还是很冷的。 对，所以这个壁炉的话我们是打造出来，第一个是可以烤火，还有冬天的时候呢这个入冬三件套。入冬三件套，你知道冬天很冷，对，然后冬天一到冬天我就跑掉了，一到夏天我也跑掉了。他们有这个，我小时候家里有很多这种椅子，是的，藤编椅。你知道这个环境特别舒服，因为现在我了解到就是很多年轻人他那个工作压力生活压力太大了，所以其实这个地方我一直很想来，但是每次都是匆匆的来，所以这次终于跟吉娜老师约上时间了，我说来看看。那右手边的话，这里是我们老师的一个值班室，因为像我们是这个培训的学院，当有学员的时候呢，我们每一天晚上都至少会有一位老师在这里跟大家一起值班。那很贴心哦。对，是的，他们毕竟不是说南京周围的，所以可能会有一些需求的话，都可以找我们的值班老师。对，像这里的话是我们的一个镜面水池。镜面水池，这设计的挺有味道的。中间的话是我们最新的一个 logo。其实不难看出来，它其实外观呢是一个铜钱状，然后里面的话内饰是我们的曼陀罗花瓣。中间的话也是我们正心的一个正方形啊。其实我有观察到，像现在国内的瑜伽学院还有这个冥想疗养这些学院都挺多的，越来越多了。因为越来越多人注重这个心理调节。因为物质的话其实在国内现在真的，我跟你讲，我去了很多国家，我还是觉得中国这个消费或者购物这方面特别方便。是的，对，来这里哇，这个对呀，这个现在应该还不太多见。对，那其实呢我们这里它属于一个民房的一个改造。那其实这个灶台的话也是之前这是原来的，哇塞。但之前呢它是一个土灶，只是后来我们是找了这个工匠贴了这个瓷砖加以修葺了一下。对，这个灶我们现在也在用，好有感觉。学员他们吃的有一些菜呀，有一些蒸煮的东西都是从这个大灶烧出来的。对，它其实是柴火煮出来，好有年代感，很香的。对，那这里的话就是也是我们的一个厨房。那这里的话就是我们多功能的一个餐厅。学院的话有时候会承包一些团建，所以说这里有幕布也是为了这个公司方便开会呀，或者是有一些会议呀准备的。对，功能挺齐全的。我们的一个小茶园，
啊，对，这里是这还有茶园啊，哎，茶园。更有意思的是，我们这里呢是一年四季不缺水果。你看到这个就是柿子树，开窗就能摘到。哦，看看，这个就是开窗，开窗就能有。对，因为南京的话，其实这个水果还是挺多的。是的，下面的话有桃树，有枇杷树，都是学院咱们自己种的，对，之前的主人留下来的。哇，这选的地方真好。稍微呢找了这个阿姨啊，来打理一下。对，是的。因为我特别喜欢这种设计感，就是很宁静，你知道吗？很舒服。还有这个音乐好熟悉啊，设计的真的挺不错的。像这面墙的话，目前老玻居多，30年到200年都不等。两百年。像目前 C 位的这些的位的，基本上都是200年左右的。就这个都是200多年的。除了我们的振兴的专利头燎玻。对，这个我着重给您介绍一下。好，好的，好的。像这些锅的话，都是200年，而且都是纯手工。因为好漂亮，我之前在尼泊尔有看到过，但是很贵，没舍得买。你可以走近的看一看。对，你看这个都是纯手工，雕刻和绘画技艺是非常非常精湛的。因为我看吉娜有一段时间去尼泊尔，老是淘这些东西，还有其他的很多东西。前两个月专门去了尼泊尔一趟。对，我太爱这些东西了。我跟你讲，我好幻想，对，我幻想我家里也有一个这么大面的柜子，因为我特别喜欢这个钵。像这个钵就是我们学院的一个专利钵，超轻头燎钵。就是能不能演示一下？当然可以，当然可以。因为这个声音特别的好听。是的，首先呢，它的外观、镀色，包括声调，都是我们去跟尼泊尔的那边的工人去商议的。对，所以呢，这个是我们有专利的。对，目前只有振兴有，对，外面不可能有的。来，咱们听一下，调节一下。对，它会震动发出这个声音。就在炎炎的夏日，特别是南京这个天气，听起来特别舒服。而且很想睡觉。对，是是，我上次不是做过那个七脉轮的吗？对，是的，做完特别舒服，就一直很怀念，就想回来。我然后他们有站在里面大脚锅，哦，从足底开始感受震感，上面画的有这个足底花纹。是，对，就是站在里面，然后对，站在里面可以里面放的水，对对，震感是非常强的。但是还是很多人不了解为什么会这个金属锻造的东西为什么能让达到人身体这个平衡啊，能力能量恢复啊，达到一个疗愈的效果。对，是不是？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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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就像我们呢，这个文化场上面有说到过，其实早期呢它是作为石器去使用。是啊，其实在尼泊尔的话，当地每家每户它都有很多很多的钵。对，因为像之前的话它会盛装一些小食或者是甜品之类的啊。对，直到后来呢二战的时候发现了它有疗愈的一个效果。因为你要知道那个时候呢所有国家都在打仗，对，为什么，哎，他的这个国度的这个战事情绪呢会相对稳定一些，所以这个时候就欧洲人提出了这个实验的一个效果。所以呢经过10多年的这个去检验，带到这个尼泊尔的疗愈师和颂钵带回了他们的实验室，经过了长达10年左右的一个实验，才发现呢颂钵它是有疗愈的效果。你可以看一下它的这个外观，花纹太精美了，你看，而且非常的古老。这个叫莲花钵，莲花钵寓意是非常好的，它代表了一个吉祥如意。对，其实那个时候呢，比如说可能当地会有人结婚，或者是孩子周岁呀，满月，他会拿这种钵去装小食甜品。对，开口是往上，莲花钵，特别像莲花那个花瓣。对对对，是的。远远的悄悄的看一下，因为他们现在在上课，就蛮神奇的。感觉到了，你们自己感受到了，是不是？那我们在做有一些疗愈的时候，就需要用到它的这个能力，因为这个板块就挺重要的。刚刚终于见到吉娜小姐姐了，后院好大哦，2000多平，它是之前一个民房，就是改造的。是的，嗯。但我们这边的话属于整个村落最大的一个院子。就是时间长的课程在这边有多久？6天。啊，6天是最长，是一个6天免费对我们的学员开放的。像他们平时会有练字啊或者写字的习惯。这里方是室内的茶室。哎，你好，你好，对，是，我是小玉。这个是在煮什么茶呀？对，因为这个陈老师总讲说你这个时间点来，所以就煮了那个老白茶。老白茶夏季喝比较好，对吧？对，老白茶它比较清口。对，我发现吉娜特别会选东西，她这个应该软装都是她就是跟设计师一起去挑选。我们的设计师正坐在您的对面。真的吗？哇！对，因为老师，因为他之前就是。
做这个园林设计的设计方面的、哦、所以大部分工程都是鞠俊龙老师呢自己的一些构思加上一些采购。我好荣幸，谢谢谢谢。对宋代的所有文化都特别着迷、哦、哇、我觉得是真的是非常去值得去学习值得去深究的、嗯对对对，哇！没想到你是做园林设计的。我之前的时候，对，就是在这个公司里面上班、嗯，然后自己个人会比较偏好于这种室内的一些设计啊，然后还有一些庭院的一些设计啊，就这方面的。嗯、但是当时在园林公司做的是跟这方面不太相关的，就是做的是外面的，嗯、比如说旅游景区的，哦，然后高速路的。或者是省道的、嗯、国道的，就是路边的那些。我懂我懂，因为我们也接触过这些，就特别枯燥。但这种就跟精神相关的特别不一样。嗯，就是因为知道自己内心就是这个颂钵啊，这个疗愈啊、嗯，这个环境需要的点在哪里，所以就发自内心的去深思，它究竟怎样才能达到这种效果。嗯，从内心出发，对对对对，而不是从这个建筑材料出发。对对对对对对对，是的，是的。